对，那边比较深。山歌嘛，民间小调，跟你们一路唱到码头。好吧，唱吧。就是付点辛苦费嘛。好，唱吧。一条船，又每个人10块钱。一个人10块钱，那么多钱？我们都同样收费的。哇，那我们都要100多块啊。你们做了12个是吧？哎呀，我是领队嘞。太贵了吧？唱一些，我们先听看好不好？都是一样说的，我们每一条船都是一样说的。看唱的好不好？好哦，很好听的。是哦。老板的。好吧。哇，太贵了。那就上100块钱可以吧？都是100块钱一条船。你们经常来的导游也知道了。好吧，唱吧。好。你也交通嘛？啊，唱得好啊！啊，唱好一点。对呀、啊。唱好听的。老弟，我来处理了。给你穿一个罗浮山是个好地方。好、啊。小心点哈。好，快走。没想法。